安安的同学，大家好。我们这一门新的课程是国中英文学习宝典进阶级的。在这个课程里面，老师要帮同学介绍很完整的文法概念，还有翻译、阅读以及基本的写作技巧。我们从第一个章节名词单复数来先做介绍。为什么要从名词开始？我们在讲英文句子的时候，或者是写句子的时候，一开始出现的主词就是名词，不是名词就是代名词，所以我们要先把这个先给大家介绍清楚。名词大致上我们可以分可数跟不可数。那么可数名词又分两类，一类叫单数，一类叫复数。像这些地方都是同学容易疏忽掉的。现在我们先看单数。单数名词它会牵扯到冠词。这个一本书就用 a book。一位医生 a doctor， 为什么要用 a？ 因为这个 doctor 这个 d 是子音，这个 book 的 b 是子音，所以前面用不定冠词 a。 那后面的 apple 它的音 a 是母音，所以前面就用 an an。 后面也是一样， elephant 这个音标是 a 母音，所以前面我们也要用 an。 像这种观念都是我们容易疏忽，希望同学稍微注意一下，重点是在后面的母音。记住，有的同学是老师 a 就是母音，不对，我们不是这样判断的，我们是从它的音，从它的读音来判断。apple 那个 a 就是母音，像这个 elephant 那个 a 也是母音，不是看单字，千万记住，不能看单字，要看它的发音来决定是用 a 还是用 an。 这个老师就给同学叮咛一下。那复数就分两种，一种是纯粹很简单，就是加 s， 你看 flowers 花。第二个 teachers 老师，第三个 cats 猫，第四个 pets 宠物，第五个 monkey 猴子。像这个复数全部都是加 s， 很容易。但是下面这个复数我们就会疏忽掉了。 s 的复数像 bus， 它的复数就是 buses， 要加 es。box 盒子，它的复数叫个 boxes， 也是加 es， 所以 s 的字尾要加 es， x 的字尾也是加 es。 还有一个很难的就是 thief， 这个是小偷，小偷的复数并不是加 s， 要把 f 改成 ves， 像这种都很容易疏忽。好，这边就是复数的两种情况。下句我们看另外一种不可数名词。不可数名词它分为物质名词跟抽象名词。像物质名词有哪一些？ money 钱， water 水， tea 茶， juice 果汁，这种都是物质的名称。物质名词通常我们这个都当作不可数，因为它是不可数名词，我们要用 much 来修饰，不能用 many， 一定要用 much。 many 是修饰这一边的， many 修饰可数名词，像 many flowers， many teachers 等等。 much 是来修饰不可数的， much money， much water 等等。另外有一种是很抽象的概念，抽象概念就是实质上看不到，我们可以用感觉的，像 love 爱情，爱 peace 和平，
beauty 美，这些都是我们要留意的一些概念。好了，大方向老师再讲一遍，名词分可数跟不可数，可数名词分单数跟复数，那么不可数名词有物质名词跟抽象名词，不可数的我们一律用 much 来修饰，这个要特别留意。好，下面老师有两个重点提示，物质抽象名词都是单数，后面要接单数的动词，老师讲过了，每一个句子一开始几乎都是从名词代名词开始，所以名词就有单复数，因此会牵扯到后面动词的单复数，这样就了解啦。记住要用单数， be 动词用 is， 一般动词用加 s 或者是 es。 好，另外有一个比较难的，名词后面如果有修饰语，那么这个什么叫修饰语，就是介系词片语或者是关系子句，那这些片语做什么用，就是要来把这个名词给它限定给它特定，那这个名词被特定之后，我们就必须要加上定冠词的，这个时候就不是加或者是 n 了，要加的，这个就是表特定的时候必须加上定冠词的。好了，老师已经把这个基本的名词的概念都讲完了，现在我们不妨从几个题目来做分析。第一题， There is water in the river， 我们先看一看，都不要慌张。 There is， there 是虚字，一直是动词，你看动词是单数，主词在哪里，主词在这边，主词是 water， there 不是主词，there 是纯粹虚字，就是为了朗读很顺畅而添加进去的， there is 念起来就很顺， there is 就翻成有，有很多的什么，这个 water 才是我们真正的主词。水可不可数，水不可数，老师讲过， there is 什么 water in the river， 在河流里面有很多的水，不可数，我们很多水啊，河流当然很多水。Many 是用在可数名词的， few 也是用在可数名词的， water 不可数，只能用 much 跟 little， 河流这个水很多，那我们就要用 much， 这个是比较合理的。那用 little 可不可以， little 其实也可以通，比如说这条河流水很少，那我们就可以用 There is little water in the river， 所以像这一题很多水就是用 much， 没有水就是用 little， 这两个都是用来修饰不可数名词的，所以呢这一题两个答案都是接受的，给同学做一个参考。好，我们继续看第二题， Nancy is cleaning， Nancy 呢 is cleaning 是现在进行式，正在清扫家具。诶，后面有一个介系词片语出来了，这个 of 是翻成什么什么的， of the house 就是老师刚刚讲过的修饰语，这个就是介系词片语，目的在哪里，目的就是要来限定这个家具，这个家具在哪里，是房子，这个房子里面的家具，不是大卖场卖的家具，不是其他家的家具，是这一间房子的家具，因此这个家具就受到限定了。 Nancy 正在清扫，可能是他们自己家房子的家具。好，老师讲过咯，后面有修饰语，名词被限定被特定被指定的时候，我们就要加定冠词的，因此这一题都不用挑了，
一定就是的才是正确的。那么同学可能不了解，老师你从哪里看出来？我就从这里看出来，还有从内容去体会出来的。好，继续我们来看第三题。 From his home makes him feel sad， 来自于他的家，诶，这里又是一个介系词片语。那么介系词片语就会把前面的这个主词给它限定了。这个字 news 是什么？ news 就是新闻消息。同学猜看看，这个字 news 加了 s 究竟是单数还是复数？它是单数。这个字本身就是有 s， 它的含义是指新闻或者是消息。这个 news 是固定的。那这个消息是来自于哪里？来自于他的家，因此这个消息就被特定了，被限制住了。被限制住就要加定冠词的，所以这一题正确答案就只有这个答案正确的 news。 这样了解了没有？这个在英文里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后面有修饰语来限制名词的时候常常会用定冠词的，这边也是一样，加一个定冠词的。 The news from his home， 来自于他家的消息，动词在这边，主词在这里，动词在这里，单数。 news 它不是复数，它是单数，所以单数动词就有加一个 s， 有没有？ make him feel sad， makes 是使役动词，所以后面可以加原形动词，使得他很伤心，也可能是亲人过世，或者是怎样受伤，发生意外等等。好了，这个就是第三题，有关于名词跟冠词、不定冠词之间的一个结合在一起的现象。好，继续我们再看第四题，填充。树上的叶子变黄了，这个叶子有没有限定？有，你看后面有一个 on the tree， 树上的叶子。所以呢，这一棵树上的叶子，你看这个介系词片语摆在主词的后面，就是要限定前面的主词，因此有特定了，一定要加一个定冠词，什么？的，所以我们答案就要用这个叶子。好，叶子很多还是很少？当然叶子很多，因此我们要用复数 this， leafs 吗？不对，刚刚老师讲过了，后面有这个 f 的时候，它的复数要变成 ves， 所以树叶并不能用 this，而要用 leaves， leaves， 这个才是正确的答案。所以呢，要特别留意，名词也是容易出错的。 turn yellow 就已经转变成黄色了，所以正确答案就是 the leaves， 树叶有限定要加定冠词，复数要改成 ves。 好，再看第五题。世上的人，好，世上的人我们固定不要加的，因为指全部人就不需要加的了。如果我们现在讲说站在那边的人是以一小部分，我们就会用这样子写 the people over there，哎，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加定冠词的。为什么？因为这个 people 已经受到限定了，所以要加的。但是这里呢，不要加的。为什么？这个是世上的人，是全世界的人，全部都包含在内了，所以没有什么特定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不要加的，它是代表全部的人。因此我们的答案
就可以用这样子写了。People 在哪里？全世界，这个 in the world， 或者是 all over the world。好了，主词已经出来了，主词就是在这里 people。那后面有接了一个片语来说明这个主词。下句我们要写的是动词，动词是什么？你看句子吧。世上的人是主词，都需要是动词，需要什么？爱跟和平是受词，所以我们就把动词写出来吧。Need， 这就动词需要。接下去写受词，爱跟和平，我们要看一看。刚刚我们有讲爱跟和平，这个是抽象名词，不加 s 哦，所以我们把答案写下去吧。Love and peace。OK， 这个就是我们这一题的答案。好了，章节一至一有关名词单复数的一些基本概念还有判断，老师都很清楚的讲解完了。